GoPro 开机，GoPro 关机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阿福日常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我新买的相机 GoPro Hero 8。那这个相机我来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相机的本体，看一下。它这一台比我原本想象的还要小，就像我们手掌，就大概像这样子而已，几乎很小台。我以为是比较大台一些，其实它很小，大概比我的食指还小。它的长度。好，那我们来先看一下它的外观。外观 OK， 这个做的很精致。这个是它的那个录影按键，这个是它的录影按键，然后这个是它的开关，做的很精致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，我们打开来看一下。那这个，然后有人说它这个是有磁铁的，因为我看是还好，它只是往下翻而已，好像没有什么磁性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，我们打开 ，OK， 就像这样。然后打开的话，它有一些可以拨的按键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有什么拨的按键。它有些是已经帮你设定好了，就像这个是慢动作的。它已经有内建一些功能了，那你就看它怎么去调试。然后我们先用一个简单的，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些设定。它原本是这样子的设定，然后它这个的是就像你去海边的话，它有一个防风，防风。我来看一下，萤幕好像比较亮，有一个防风的，都会有一个蓝色的，蓝色的键。然后再来，我们进去这个选项里面，这个刚才我们那一个选项里面，我们再按这个笔，可以看它里面的一些数值，它里面已经调好的数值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然后你再往上拨的话，它还有一些快门的数值，它这个都是在这里这下方的，你上面看的是另外一个数值，然后下面看的又另外一个数值，这个你可以去做变换。如果说是阿萨，它可以拨你要最低是多少？好，我们最低是100，然后最大值，最大值你可能不要调那么高，800，如果800超过的话，你的那个摄影的颗粒可能会变比较硬，颗粒的话会变比较多，所以一般我都会调到800就好，不要太高。然后有一些色彩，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然后风切声，风切声这个已经有开启了，这个风切声，再下来，出去，这个就是它的选项，然后再例如说，上面它这个有录影的旁边还有2点，我不知道大家这样子有没有办法看到。它录影的旁边还有2点，我们把它拨过去，这个就另外一个选项，这是延迟的，那你要延迟多少多久，还有夜间延迟的，它都已经帮你设定好，你不用太麻烦去设定。然后再来还有一个是拍照的，
这个拍照的，拍照的大家也去看一下，它也是一些已经帮你连续设定好了，其实你都已经不用太麻烦去做一些设定了，就大概是这样子。那上面在操控的话，其实没有很困难，就是其实我也没有看一些说明书，你就直接去它的界面去稍微看一下，大概都 OK 了。那这边就已经帮你设定好，然后这边你的记忆卡现在的容量还可以拍多少，然后这个是电池，电池的容量是设定值，你先设定值，例如说你要来，我们先来设定一个，进去里面，你的设定值你要多少，你就按 4K。然后它有一些注意事项的话，你稍微再看一下，你要多少，它会跳一个什么显示的，就按照你想要设定的去设定。那一般我在拍的话，像我昨天在拍，我就按照它里面的，先按照它里面的设定去做一个拍摄，其实就很棒了。除非说你想要拍一些更特别的，其实里面的选项几乎都有，所以它里面的设定值其实还蛮简单的。我本来以为是还蛮不好设定的，然后我一拿到这个的话，其实设定值还蛮好设定的。我不太建议说你太多去跟动它的设定值，你可以先用原本的去拍拍看。如果你想要再做调整的话，就是在做调整，然后再来它的收音，这个收音很棒。这个收音的话，我等一下会用我的影片去海边的，然后用有防风的去收音。然后这个收音还不错，在海边用防风的，几乎风切声变得真的很小。那我就不用再用那个外接式的麦克风，然后再加一个死猫在上面，其实都不用了。后面，你看你抓下去。洗，然后就放这边。他们玩手机。老板负责你观察他跑走的。就直接用裸机，然后去拍，然后去收音。效果就已经原本我用相机在拍，就差很多了。那这台又很小台，所以我很好期待，就那么小台，你看一个手掌，就这样子而已。所以我要拍部落格的话，其实就很方便。然后再来，我在录影上面的话就很轻巧，就可以这样拿着拍，或者是说可以做一些我想要拍的一些侧角。都可以拍，然后又非常方便。那电池的话，我一共买了4颗，我怕没电，所以我电池的话一共买了4颗。那我先来介绍一下，你看电池就像很小的。那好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拨片，它专门是把你的相机拿起来的，然后把它原本的这个打开，然后这边一拉。显示红色的时候把它搬开，然后原本的，等一下我先把它关机好了，关机，你这边长按，OK， 好，它就自动关机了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打开，红色，再把它打开。这个电池就是这样装的，然后还有它附赠的64G 的记忆卡，插在这边就很方便，然后电池就这样子，你就按照你的这个放很简单，就你的拨片，你这个拨片就朝你自己就放进去了，你不可能是这样子放，这样就不对了，就这样。就是你的 logo 在前面，就把它放进去。好，
就这样放进去，然后OK， 这样就完整了。好，开机。这个就开机，就很方便。那以后我要拍照的话，就非常方便了。好，然后前面的电池，还有一些你自己在自拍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看到，它现在是处于什么样的状况。如果你拍几部影片的话，它这边就有数字都写1、2、3、4，一直往上。这个电池，然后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其实这一台在拍就很方便。然后现在买它还有送这个双槽的充电孔这个就我又更方便了。我以后充电的话，我就一次可以充2个，2个把它这样充进去，这样充进去就 OK 了。这是它充电的 ，OK。那我觉得买这一台很值得。那变成说我们以后要拍影片的话，其实它的画质真的还不错，都很好。然后它的环境在收那些音的话也很好。那变成说我们就不用再外接麦克风了，除非说我们可能要音质好一点的话，我们才会把外接麦克风再接好一点。那一般我现在在测试的话，几乎都不用特别去再接外接麦克风，这样子其实就很足够再做一个拍摄了。这是我小小的开箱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以后这一台的话，就会变我的主力的那个相机，就直接用这个拍。那我可以搭配我的手机，这样子拍就很不错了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到时候会有一些影片都是用这一台，几乎都会用这一台在做一个拍摄。那阿福日常，下次见了。